台续航力超过500公里的电动车，你觉得要卖多少钱呢？纳智捷 N7 只卖你99.9万元。那这台电动车值得推荐吗？跟着买车小帮手一起看下去。A few moments later， 我们回到棚内，99.9万的价格听起来很甜，对不对？但现在看到节目的你已经晚了一步啦，因为呢，根据纳智捷的销售策略，只有在去年有加入 N7 纯电伙伴专案的会员，并且呢，在10月23号以前缴交定金10000块钱，还可以享有5座纯粹版，预售价格99.9万的优惠。而纳智捷呢，也表明了在未来正式上市的时候呢，它是一定会涨价的。那到底5座纯粹版它的正式售价会是多少呢？我们先来看看高了一阶的5座亮点版，那它的预售价格是129.9万，比5座纯粹版呢更多了全景玻璃车顶、双前座电调、通风座椅，还有电动尾门跟含360环境的 AR 底盘透视的功能。那根据经验合理判断，这一些配备的价值大概10几万元，因此呢129.9万再减掉10来万，所以呢我们可以合理判断 N7 的入门版本它的正式售价应该会落在110几万。所以说啊，纳智捷的百万电动车并不是人人都有的哦。除了刚刚提到的5座纯粹版、5座亮点版 ，N7 呢也推出了7座亮点版，它的预售价格是134.9万。而这样的车型配置啊，刚好符合市场的需求，因为目前市场上呢并没有中型7座的 MPV， 而7座亮点版的出现也刚好打中了市场的空缺。而纳智捷也表示 ，N7 预计会在今年年底的台北车展正式发表，交车会在明年的第一季。续航里程的部分 ，N7 5人座呢是505公里，7人座呢是489公里，也比去年公布的续航里程更出色。但是要注意哦，因为 N7 采用的是 NEDC 的测试规范，那相比 WLTP 呢，并没有那么接近实际开起来的续航里程。举例来说， Toyota 的 bZ4X 在 NEDC 的规范之下呢，它的续航里程高达了626公里，但是在 WLTP 的规范下却只有516公里，这中间呢就差了20%的续航里程。所以我们可以推估 N7 未来上路的实地里程应该会落在400公里左右。而这样的续航力表现你们觉得如何呢？接下来是大家最关心的充电部分啦。N7 呢采用的是 CCS1 的充电规格，不过啊，纳智捷并没有打算建构自己的快充站，相反的，它跟市场上的7家充电业者合作，可以透过专属的 App 来使用第三方的充电站，或是可以搭配原厂推出的家用充电座，所以呢，我觉得在充电部分可以不用太担心。原厂表示，若是使用150千瓦的快充装置，可以将电池在30分钟之内从10%充到80%。如果照这个充电功率跟时间来计算的话，我们推估电池容量应该落在60度上下。未来啊，应该还有电池容量更大的高续航版本出现才对。另外啊 ，N7 也提供了 V2L 的车外供电系统，那功能我蛮喜欢的，因为在户外就不怕没有电可以使用啦。最后是电池保固的部分，提供了8年16万公里的大电池保固，那这部分呢跟其他品牌电动车是相当的。不过我觉得，既然身为国产车，在电池保固的部分应该要更大气，才可以吸引更多的消费者啊。外观的部分，从车头来看，造型简洁利落，不过我觉得第一眼印象不会到太深刻，大概是因为呢它不像其他电动车那么有科技感。而在车尾的部分，5座亮点版以上呢就配备了贯穿式尾灯，那我觉得呢在它朴实的外形之下呢多了一些时髦的设计元素。再来，因应它电动车的身份，所以原厂呢在车头有增设了导流通道以及可以关闭的主动式进气系统，再搭配低风阻铝圈跟平整化的底盘。其实呢，从这些外观设计上也可以感受到它的用心。外观配备方面有 LED 头灯、远近光灯自动切换、序列式方向灯、18寸铝圈、全景玻璃车顶，而这些配备呢，有符合这个价位该有的水准。在车色方面，入门版本呢有永昼白、星夜蓝、太空灰3种颜色，而中阶的亮点版以上更多了黑顶白车身的双色车系可以做选择，算是比较保守的大众色系。内装部分 ，N7 走的是干净利落的设计风格，它没有太多的实体按键，而排档杆跟宾士一样，它是坐在雨刷拨杆的位置，再加上超大的直立式萤幕，所以我觉得整体的视觉感看起来是很清爽的。材质部分采用了大量的黑色软质塑料，感觉出来它是想要让整体的质感更好。
只不过啊，从一些小细节的地方可以发现，像是窗户控制面板或是冷气的排列出风口，都可以发现有大辣辣的黑色塑料，我觉得还是免不了有平价车的感觉。不过有个亮点我蛮喜欢的，因为像 N7 呢，将它的动能回冲调整按键呢坐在方向盘的两侧，总共有五段的回冲调整可以做设定，可以因应不同的路况调整回冲的效果。再来啊，也可以长按变成单踏板的模式，就可以不用进选单，一层一层去做调整，实用度大增。而在车内配备的部分，最大的亮点就是它的 15.6 寸的直立式触控萤幕，它的操作界面跟特斯拉有点类似，因为同样呢，在画面上有一台车可以呢开启电动尾门、开启头灯设定跟切换三种不同的驾驶模式。而在电量消耗模式的设定上呢，也有维持、宠物跟露营模式三种。如果你是使用维持模式，也就是说啊，你在没有离车上锁的状态下都可以保持车辆启动，也就是说啊，你可以边充电边吹冷气。选择宠物模式，就算你人不在车上，它还是会保持萤幕跟空调的开启。那假设你是喜欢露营的人，你也可以选择露营模式，因为在这个状态下，空调会保持开启，你就可以在车上过夜，直到呢电量剩下20%为止。再来啊，萤幕下方还有空调的操作界面，整体而言没有实体按键，使用起来真的要习惯一下。但好在啊，它画质好，触控灵敏度佳，所以整体的使用体验还算蛮不错的。功能性方面，全车系配备无线 Apple CarPlay、有线 Android Auto， 而入门版本有倒车显影。中间的亮点版以上呢，配备了手机无线充电跟含有360环境的 AR 底盘透视的功能。而这套系统呢，就是过去纳智捷的那一套，只不过画质又更提升了一些。全车系也标配了 Keyless 跟感应式的卡片钥匙，也可以透过手机的车联网来监控车辆跟查看电量。那原厂还说呢，未来会支援手机钥匙跟 OTA 的更新，这部分也让人蛮期待的。看看呢，以软体著称的台湾品牌能不能在车上做出更有趣的应用。而在座椅的部分，全车系都有皮质座椅，造型上蛮特别的，因为不管是前中后排座椅呢，都采用直立式的车缝线，再搭配皮革的透气孔，我觉得第一眼看上去还算蛮豪华的。而在五人座亮点版以上呢，更配备了双前座电调，以及在台湾夏天很好用的通风座椅。另外驾驶座还有两组记忆的功能哦，如果有家人会轮流开车，还算蛮实用的。而第二排啊，在七人座的部分呢，就提供了前后滑移的功能。后座配备的部分不但有后座冷气出风口，也有 Type A、Type C 的 USB 充电的功能。另外啊，地图在打开还有放手机的空间。我觉得以后座配备水准来说，其实也算蛮不错的。在主被动安全的部分，全车系呢都配备符合 Level 2驾驶辅助的标准，包含了全数域的 ACC、AEB、主动车道至中、盲点侦测跟 RCTA 后方来车辅助等等的主流配备。哇，纳智捷终于跟上时代了。而在被动安全的部分呢，具备了七具气囊，所以不管呢是主动还是被动安全呢，其实都相当的完整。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空间的部分。以前座的表现来说啊，其实视线相当的不错，尤其在 A 柱跟车外后视镜的中间开了一个小窗，大幅降低视线的死角。再加上啊，室内的宽度实际量测下来将近150公分，以同级距来说算是蛮不错的。后座部分，以我实际体验的七人座车型来说啊，它的第二排的后座椅背角度调整幅度算蛮大的，所以我觉得坐起来坐姿可以很放松。再加上啊，它的头部跟膝部空间呢都有一定的距离哦，所以不会觉得很压迫。在坐姿设定上，我觉得可以很轻松找到舒服的姿势。但是第三排我就有点要抱怨了，因为就算啊将第二排往前推，我觉得耳膝部空间还是算蛮压迫的。而且啊，椅垫下方有个突出的地方，加上置脚空间不是很平整，而且我的脚也没有办法完整的伸到第二排下方，所以整个人坐姿是很别扭的。那像我的身高是160公分，那以我这个身高坐起来都这么不舒服，那大概只有小朋友可以坐了吧。行李箱空间表现部分， N7 有着电动车常见的前行李箱，但是它空间比较小，只有36公升，而后行李箱不管是五人座还是七人座都有超过600升的容积。现场展示车在倾倒第三排的状态下，可以容纳3个29寸的登机箱跟2个20寸的行李箱，相信这样的空间已经可以满足大部分的人需求咯。这样看下来啊， N7 的各项表现啊都有符合主流的水准，
但是符合主流水准，它另外一个说法就是缺乏亮点，像是啊 NEDC 的续航里程505公里，或者是像设计面、功能性方面都没有值得拿来说嘴的地方。在实际赏车之后啊，我觉得它的优点只有在空间够大，而且它的车型设定符合市场的需求。老实说啊，在只有静态赏车的前提之下，那这节 N7 啊，并不会是我向周遭朋友推荐的车款。如果说你是对于 N7 有兴趣的朋友，我会建议你在明年的交车之后看一下我们的试驾心得，或者是车主分享，看一下 N7 到底开起来怎么样。反正现在也已经买不到99.9万的百万内电动车，那再等一下应该也没关系吧。看完了之后，对于 N7 有兴趣的朋友，也还是可以透过我们8891汽车的 APP 或是官网，找到一键询价的功能来使用。那按下去之后呢，系统就会从上千位的业代当中找到3位业代跟你报价。这样的好处呢，就是你可以不用一间一间的去展间问价格。再来，因为透过系统转接，所以业代不会知道你的 LINE 或是手机号码，既保有隐私又省时间。也欢迎大家可以使用看看这个功能哦。我是培培，你们的买车小帮手，我们下次见，拜拜。